2205，根据皮里布吉亚事件改编的俄国最新惊悚爽片《狂犬病》终于在网线上映。电影上映首周就在俄国本土以6800万的票房成绩拿下了7.8的口碑评分。愣着干嘛？还不赶快艾特你们那些大冤种好友！反正大家都找不到工作，闲着也是闲着。老规矩，资源和解说同步更新，找不到的可以找花姐。故事要从一次进山说起。俄罗斯西伯利亚的霍拉拉拉布拉多艾拉布拉林区，一个男人带着儿子来到了一个木屋。男人名叫塔马德布福就锤你司机，因为儿子嗑药成瘾，马德就准备带儿子小杰来深山戒毒。他用铁链锁住了小杰，希望可以用这种办法来让儿子强行戒掉依赖。可小杰的意志力太差，只是坚持了几个小时就顶不住了。看着痛苦的儿子，马德便准备去山下的药店购买一些镇定剂。可刚出木屋，朋友就看到不远处竟然有一头狼正盯着他们。朋友以为野狼是下山来找吃的，一般情况下野狼是不会主动攻击人的。他让马德不要乱动，保持镇定。可就在两人要悄悄退走的时候，野狼却突然窜了过来。倒霉的朋友被野狼扑倒，当场被咬断了脖子。可干掉朋友的野狼却没有停下，而是将目光看向了马德。还好马德反应快，他在野狼追上来前回到了木屋。他到处翻找，想寻找朋友的猎枪，可谁知那头野狼竟然从窗户窜了进来。倒霉的小杰被锁在床上，野狼盯上了他。慌乱中，马德捡起了地上的木棍，对着野狼疯狂抽打。经过几分钟的努力，野狼被顺利干掉。屋外的动静引来了邻居，得知有野狼进村，村民们也在第一时间报了警。因为伤得太重，朋友没能挺过来。马德将刚才的一幕告诉了警察，他觉得刚才的野狼有些不对，希望警方可以重视。然而警察却没太在意。原来村子靠近森林，现在又是冬天，山里的野狼找不到食物就会下山。一些村民也曾被狼群袭击过。简单登记，赶来的警察便准备离开。可就他在要起身的时候，屋里却传来撞击声。原来因为担心儿子嗑药的事情被发现，马德就在警察赶来前将小杰丢进了地下室。谁知小杰这家伙为了离开，竟然发出了声音，发现屋里还有人。警察警惕地掏出了配枪。在警察的要求下，马德只好打开了地下室的木门。然而看到有警察，小杰却说自己不认识马德。Спасибо, увезите меня от него. Наручники. Слушай, капитан, это мой сын. Не слушай его, он сумасшедший. Заткнись! 听到小杰的话，警察瞬间警惕起来。他以为马德是什么不法分子，他要求马德解开小杰的镣铐，一起去警局登记。面对警察的要求，马德十分无奈。他转身打开背包，从钱包里拿出了一些钱。马德将儿子是条毒虫的事情说了出来，他只想让儿子戒掉那些东西。听到马德的解释，警察看向小杰。作为一位警察，他自然看出了小杰是一个瘾君子的事情。虽然觉得这么做有些不妥，但警察还是默默拿起了桌上的钱。然而就在警察要离开的时候，屋外却突然传来警笛声。警察出来一看，发现局里的同伴都赶到了村里。原来在刚才野狼袭击出现之前，村里还来了其他野狼。2个起床上厕所的村民被野狼袭击，得知村里还有野狼，一个猎人匆忙带着猎枪赶到了羊圈，可猎人还是来晚了一步。羊圈里的羊群已经遭到了袭击，地上到处都是血迹。猎人以为狼群已经离开，谁知就在他准备下来的时候，一道黑影却突然窜了上来。还好警察和村民们就在一旁，在众人的努力下，野狼很快就被干掉。警察检查了野狼的尸体，发现野狼的双眼泛红，有些不对劲。他让助手将狼带回警局，准备进行检查。然而当警察处理完狼群，结果却发现马德和小杰竟然不见了。原来就在村民们清理狼群的时候，马德偷偷带着小杰进了山。朋友在山里还有一个木屋，是专门为了打猎准备的。马德想带着小杰去山里的木屋，在那里进行戒毒。然而在雪地里狂奔的马德却没有注意到森林里还有狼群，他们被狼群发现。经过小半天的颠簸，马德带着小杰来到了朋友的木屋。可他刚准备进屋，之前的警察和猎人就追了上来。警察想让马德先带小杰下山，山里的狼群有些不对。可警察的话没说完，猎人就看到不远处的山坡上出现了一头野狼。野狼向着警察扑了过来，看到有狼，警察想要躲进车里，可谁知他还是慢了一步，野狼咬住了他的大腿。还好警察反应快，他一脚踹开野狼，将狼锁在了车里。可他刚准备开枪，森林里却又窜出一头狼。还好马德没有袖手旁观，他果断开枪干掉了野狼。看着地上的野狼，警察才长长的叹了口气。他想让马德带着儿子先下山，山里的狼群有些不对。可猎人却告诉警察，刚才开枪的时候打爆了轮胎，猎人担心狼群偷袭，
根本不敢维修。一行人只能先到小屋躲避，等明天天亮再进行维修。然而来到屋里，警察却发现木屋的角落中竟有一团东西正在抖动。马德以为是野狼，匆忙举起了手里的枪。可当警察掀开破布，却发现躲在角落中的东西竟然是一个人。猎人认出了男人，对方也是村里的猎户。上个星期，男人带着猎犬进山狩猎，之后就没有出来。大家还以为男人是因为大雪封山被困在了山里。警察注意到男人的身体有些不对，他明明躲在木屋，可为什么不在床上休息，也不开灯呢？看着瑟瑟发抖的男人，马德想到了狂犬病。狂犬病一旦病发，就会怕水怕光。马德想起了山里的野狼，他推测可能是猎犬得了狂犬病。不知情的男人带着猎犬进山，结果遭到狼群的围攻。狼群吃下了带有病毒的狗肉，病毒就在狼群中传播开来。听到马德的分析，警察和猎人都觉得有道理，怪不得之前进村的野狼会那么凶残，估计就是这个原因。看着地上的男人，警察推测对方可能挺不住了，如果现在送去医院，估计还有救。猎人找来木棍，制作了几把简易的叉子，一切准备就绪。三人来到车旁，警察打开车门，一旁的马德和猎人趁机用叉子将野狼扎死。在三人的配合下，困在车里的野狼被顺利干掉。警察拿出工具，想要更换备胎，谁知留在屋里的小杰却突然叫住了外面的三人。原来就在刚才，昏迷的大爷醒了。然而从大爷口中，三人却得知另一件更恐怖的事情。Дыму вроде легче. Вот заговорил. Да прибежницы всегда так. Они перед смертью вроде как выздоравливают, а потом паралич. 原来袭击大爷的并不是狼群，而是一头成年灰熊。灰熊吃掉了得病的猎犬，结果感染了狂犬病。发狂的灰熊又袭击了山里的狼群，才导致病毒扩散到了狼群中。得知有一头成年灰熊也感染了狂犬病，在场的三人都愣住了。如果那头灰熊就在附近，那他们根本就不是对手。为了避免意外，三人觉得还是等天亮再下山，万一遇到灰熊，也有反抗的机会。马德点燃壁炉，找了个地方就躺了下去。可众人却没有注意到，就在他们休息的时候，小杰却没有睡着。看到太阳升起，小杰就悄悄跑出了木屋。他准备开车先走，可就在启动车子的时候，小杰却在驾驶台上发现了一包违禁品。一个没忍住，小杰就吸食了这包东西。可就在小杰嗑药的时候，他却没有注意到车旁有一道灰色的身影。看着恐怖的灰熊，嗨过头的小杰还没有意识到危险，慌乱中他不小心踩到了油门，结果导致车子撞到了边上的大树。听到撞击的三人匆忙来到屋外，看到灰熊正扑向儿子，马德匆忙冲了过去。虽然他及时扑倒了小杰，可灰熊还是拽住了小杰的大腿。反应过来的警察和猎人想要帮忙，可灰熊皮糙肉厚，木棍根本就没用。倒霉的警察当场就被灰熊来了一招泰山压顶。马德拿出猎枪，对着灰熊开了一枪，巨大的枪声吓走了灰熊。两人匆忙将警察拖回了屋里，可警察伤得太重，早就凉透了。看着不成才的小杰，马德再也无法忍受，他上去就给了儿子2巴掌。可马德的话没说完，木屋就开始抖动起来。猎人抬头看去，发现灰熊竟然跑到了屋顶。看到灰熊进屋，猎人还想开枪，可子弹根本就伤不到灰熊，他反而被灰熊辣手摧花了。干掉猎人，灰熊又盯上了马德。慌乱中，马德拿起了一旁的木棍，可灰熊却没有注意到地上有一块全是铁钉的木板。趁着这个机会，马德用木棍扎向灰熊的胸口。看着痛苦的灰熊，马德还以为他成功了，可谁知垂死挣扎的灰熊竟然在最后一刻咬住了马德的脖子。等小杰清醒过来，马德只剩一口气了。他匆忙带着父亲向山下赶去，可被灰熊抓伤的他也走不了多远。最终，马德还是因为失血过多没了呼吸。看着去世的父亲，小杰才终于醒悟。他拖着受伤的身体回到了村里，被村民送去了医院。以上就是2025俄国最新惊悚电影《狂犬病》的全部内容。总体来看，电影的质量有些小抠脚，估计是投资不够的原因。不过剧情还勉强。那么小伙伴们见过得狂犬病的人吗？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